匆忙出行，忙中出乱，肇事者理亏需赔偿。我们刚才在那边走的去，然后把一个男的手机碰掉地上了。说完，你毕竟是给我撞，我也没主动过去撞你，我站着站着没动，你毕竟是保单，实际是骗人。手机碎裂如何了结？旅客纠纷背后暗藏玄机。即使到法院去打官司，他也是得给我买。车站巧遇，今日说法即将播出。南京南火车站，每年高铁客运量达数千万人。然而，在熙熙攘攘的人群当中，混有一些特殊的旅客。别动我，别动我，难受！别动我，彪哥，你叫难受啊！别动！这是南京铁路公安处南京南站派出所民警的一次抓捕行动，犯罪嫌疑人于海被抓捕归案。不要动啊！不动，不动，不动，不动。小扣子。这一次为什么你把你抓了？这次是怎么说呢？就是大意呗。这怎么个大意？哪一个方面出漏洞了？那边报警没走，继续干了就。在各地的火车站，总有一些游走在灰色地带的人，有倒票的黄牛，开黑车的，卖假票的，给黑旅店拉客的等等。于海也是专门在火车站谋生的人。而他求财的办法与众不同，这个就是钻那个空子嘛，钻那个也是钻法律的空子，也是夺取被害人的这个着急这个心理和这个善心，这个钱就这么骗到。各位好，欢迎您收看今日说法。在过去的2017年，南京铁路公安处南京南站派出所的民警侦破了不少治安刑事案件，和形形色色的犯罪嫌疑人打了不少交道。在火车站讨生活的违法人员既有老套路也有新手段，那于海又是采用什么样的手法来骗取别人的钱财呢？今天我们的节目当中，我们将一一揭秘一些骗子们的诈骗手段，来看看他们都有什么样的套路。南京南站2楼洛克平台上，派出所的警亭闪着警灯，一名旅客前来报警。你好，警察，我有个事要给你报警。什么事啊？我刚才在那边走的去，然后把一个男的手机碰掉地上了，他要把那屏幕摔碎了，他要赔850元。什么手机啊？碰掉了？好像是一个iPhone 6 Plus。这名旅客姓张，刚刚在售票厅里取了火车票，出发的时间快要到了，他一路小跑，匆忙赶车，不小心撞到了一名男子，男子的手机掉落在地上，摔碎了屏幕。张先生自知理亏，加上进站的时间实在是太紧急，想迅速解决此事，就主动提出赔偿对方850元钱。商量好了赔偿金额，张先生才发现自己身上携带的现金不够，于是和被撞的男子一起来到了警务厅，请求警察的帮助。哪知道奇怪的一幕出现了。奶奶，人在后面呢。人才在我后面呢，现在怎么看不到了？刚刚在哪边啊？就在这边，就在这个售票厅出来。我刚才走的近，因为我要坐火车，我要走的近。人长什么样？人个子1.75米，操东北口音，然后有点胖，长得有点胖。被撞的那名男子居然不见了，他难道放弃索赔了吗？张先生顿时感到一头雾水。值班民警留下了张先生的联系方式，并将这起警情做了登记。看起来这是一起简单的治安警情，然而情况汇报到派出所。当班执勤民警发现事情没有那么简单，当天在火车站不同区域巡逻民警还调解了另外一起旅客之间的纠纷，并且也是撞掉手机索赔的事件。当时呢，我们这个信息汇总以后，感觉这个情况可能不是一般的纠纷的警情。根据报警人张先生报案情况，民警怀疑他很有可能遇到了职业碰瓷人。如今的碰瓷手段花样百出，骗子们演技惊人，屡屡得手，甚至以此谋生。在火车站急匆匆赶车的旅客往往就成了碰瓷党下手的对象。根据张先生描述该男子的体貌特征，民警调取了监控录像，发现这名男子依然在站区内活动。派出所的便衣警察立即出动，展开布控。
他就拿着手机，尤其在我们这个售票厅啊、出站口啊这种人员密集的地方，然后这个类似于寻找目标这种感觉，不像是就是正常坐车的旅客。便衣民警靠了上去，指挥中心的民警也在观察着他们的一举一动。果然情况出现了，刚买完车票的一名男青年一路小跑赶往候车室，却不小心撞到了早已在这里守候的嫌疑男子。嫌疑男子拿在手里的手机也刚好飞了出去，也许是赶车心急，男青年并没有停下来，而是飞奔进站，嫌疑男子追上了男青年。对方脸也很不好意思讲，对不起对不起，这个因为走路太匆忙，哎，这个确实不好意思，这个因为这个事实确实存在，你把手机碰掉了，对不对？这个而且造成了手机的损坏。嫌疑男子手里的手机膜被摔碎了，伪装成好心旅客的另一名嫌疑男子凑了上来，两个人一唱一和，趁势向青年旅客小丁索要手机屏幕维修费，却被一旁的民警当场制止。铐起来，铐起来，不要动啊！不动，不动，不动，不动。小铐子，大铐小铐，不动是的。放心，您坐。哎，师傅，来，带到行李内。民警将两名犯罪嫌疑人当场抓获，并在他们随身携带的背包里搜出了120余张崭新的手机膜。这种手机膜市场上是非常常见的一个廉价膜，可能也就10块20块钱一个，非常常见。而且这种膜呢，非常脆，就贴在手机上，一摔，就会哪怕轻轻的一碰，肯定会碎掉。你先到这里边，好吧？你先到这里边啊。警察叔叔，能不能快点？我7点的火车，现在都6点半都多了。你去上海是吧？我去上海，对对对。哎呀，怎么都有这事？当时是什么个情况？你告诉我。什么情况？我就是车快到了嘛，我就是取了票之后，我就从那往那边走，因为我也不知道从哪，我第一次在这个南京坐高铁，我不知道在哪上，我就跑过去的，小跑过去的，哎，就是跑过去就碰着了。然后他就手机掉了，我当时就已经跑出5-6米了，我赶快道歉，我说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故意了。然后我说我赶火车，我就扭头就走了。我刚跑了估计有50米嘛，他就追上来拉着我就说啊，你看小伙子，你看我手机。然后直接这屏碎了嘛，这边亮的时候直接这边是黑屏，这边就是亮，然后接电话也接不成了。然后好，刚说两句话，又过来一个啊，他朋友嘛。说怎么了怎么了啊，说啊这个就是说啊屏坏了，那屏坏了看咋办的吧。说就他们态度也挺好的嘛，因为可能我也感觉到责任在我，所以我态度也很好。那时候行，我说大哥你看咱都赶着火车，我说那这样吧，我看能赔多少。他说那上网查查，上网查查，他还查，他这边一查，然后我有个哥就是也是卖手机的，我就给他打电话，然后他这边查800，我说正刚打通，然后你们就过来了。经讯问，犯罪嫌疑人于海，辽宁省沈阳市人，起初在老家做海鲜生意，后来在一间棋牌室认识了朋友马某之后，他便改了行。初心也不想干，但是一开始得到甜头，慢慢的就干。于海从事的新行当就是碰瓷，他和马某都觉得打工赚钱慢，一起琢磨出了一套手机碰瓷的诈骗方法。喊站呢，以前也卖过假票，卖过票，倒过票，然后我看看还这个利润大。于海买来的二手碎屏手机和廉价的玻璃膜，将完好的玻璃膜贴在碎屏手机上作为演示，在沈阳实施诈骗后发现赚钱很快，一天就挣了几千元。从那以后，两个人便以此为业，碰瓷成了他们发家致富的捷径。就是钢化膜坏了，说白了你就拿一部手机来回用是吧？对，重复使用。那天怎么手里边放那么多手机膜啊？你用吗？主要不是骗人用的。尝到了甜头之后，于海便一发不可收拾，他和同伙从沈阳一路南下，北京、天津、徐州、南京，他们吃定了火车站。提前给我买了车票，进城的，对，远程的进城的随便买票可以退了。每到一处，于海和同伙都在火车站区域作案，5-6天之后坐上火车转到下一个车站。有的时候戴口罩，有的时候戴个眼镜，头型稍微变一变，进不出来。一般会在什么选什么的位置？就选，就广场就可以。广场不着急，对对对。出站的一般不找那个。出站的一般没有，就一般都进站。现场调取他们微信账单、支付宝账单以后，发现
这个有大量的转账记录，而且价格都是在500到1000元之间。在对于海的调查中，民警发现了他的另一名同伙，办案民警立即赶到吉林省长春市，将犯罪嫌疑人白雪抓获归案。一起案件分个1-2百块钱给他，哎，他呢这个感觉到风险也大，那这个就主动就退出了，哎，退出以后，这个我们犯罪嫌疑人这个于海又将和犯罪嫌疑人这个马，又密谋在一起，两人继续用这种手法，这个在这个我们的火车站进行这个碰瓷作案。于海等人作案时，一般化妆为候车旅客，选择人流较为集中的地方，物色的对象大多是行色匆匆的单身旅客，自以为手段巧妙，即使受害人选择报警，他们也有恃无恐。这个手机撞坏了，你也陪人家修啊，这个事实啊，你现在没什么疑义吧？没疑义，对吧？那这个东西你没时间修，你就赔钱嘛，赔点钱嘛，这个双方一唱一和，让这个受害人啊当时呢也莫口难辩。即使到法院去打官司，他也是得给我买，所以说抓住也抓住这心里边了，赔个300-500的也不多啊，他赶紧给你拿钱就完事了，一了事就完了。据犯罪嫌疑人交代，这类碰瓷案件一般为团伙作案，一人作案，另一人扮演路人，共同演双簧。怎么说呢，我看这行吧，接触的人比较杂，比较还是挺多，像什么骗术啊、碰瓷儿这些挺多，有的还在车站拿药品，有的拿手机，很多东西，所以说旅客注意点这个。现在社会越来越发展，骗术越来越高了，这个是应该注意。说完你毕竟是给我创了，我也没主动过去创你，我站着站着没动，你毕竟是宝，但实际是骗人的，但就是旅客小心点，不要着急买票，提前买，哪怕都提前1小时可以进去等，你也别唱那个着急回家那半个点儿，去到时候损失钱财，或许还过不舒服。三名犯罪嫌疑人到案之后，南京南站派出所刑警大队通过后期侦查，破获诈骗案件40余起，涉案金额达10万余元。钱包被盗，借钱买票，差钱族真假难辨。拿起来，对，快，老亲故友组团忽悠，热心旅客屡屡被骗。涉嫌诈骗啊！我马上现在口头传唤你们。车站巧遇，今日说法正在播出。犯罪嫌疑人拿一部破手机就能连续实施诈骗。曾经有一名旅客，先是被他们用碰瓷的手段敲诈了200块钱，结果这名旅客没有赶上车，回到售票处改签。又因为着急赶时间碰到了于海，第二次碰掉了于海的手机，结果又赔了200块钱。一个人竟然连续被骗了2次，粗心的旅客让于海等人收获颇丰。当然，警方查证的这些涉案记录都将成为法庭审理时的有力证据。这是犯罪嫌疑人用手机碰瓷的手段骗取别人的钱财，而接下来的这伙人又是用什么样的方法呢？南京中医药大学的一名学生到南京南站派出所报警，说他在站前广场遇到了一件奇怪的事情。女生，就是跟我说她就是要买车票回家，但是正好缺10块钱，然后就让我就给她10块钱嘛，我就说就缺10块钱，我就给她了。然后结果我给了钱之后，他就说我听错了，其实他缺的是70，不是10块。我就觉得他前后说话不一致，应该是有问题。然后我就后来就没有再给他，然后就觉得他可能有问题，是来骗钱。这是那段时间南京南站派出所民警第三次接到此类报警，他们怀疑有一伙差钱族在火车站出没，立即开展侦查布控。他们经常会活动在地铁口啊、电或者是电梯口啊，或者长途汽车站的出站口，就是这些路口呢，都是我们的治安重点区域。这些差钱族大多衣着光鲜，想在人流中找到他们并不容易。他们多则10多人，少则4-5人，出没在火车站随机寻找作案目标，3-2天就换一次搭档。10月4日，便衣民警终于从熙熙攘攘的人流中找到了目标。李明，往前走，注意安全。哎，小明啊！当时的那对母女啊，就已经分开。
害了。这个母亲角色的这个人呢，他自己在旁边单干了，然后又出现了一个比较年轻的小伙子。我当时因为便衣嘛，我就贴上去了。贴上去，我听听他在和别的旅客怎么沟通，确定一下是不是旅客报的这个作案的嫌疑人。装扮成旅客的便衣民警径直走向违法嫌疑人，没想到他们连便衣民警也没有放过。甚至这些人还诈骗过我们的便衣。当时那个经理说的理由就是，我们是安徽大学，过来旅游的，刚到南京坐火车过来，发现自己的钱包在火车上被人偷了。我们现在就是没有钱买票再回安徽了，你看能不能借我们一点钱，我们买个票回去。在火车站地下通道的一角，便衣民警盯上了正在实施诈骗的另一名男子。哦，有人来了。这衣服呢，应该在骗那个学生的钱。花钱了吗？对，等一下，我来看。在掌握了充足的证据之后，抓捕行动同时展开。扮成母女情侣的违法嫌疑人被带到了派出所。来上车。然后我现在告知你们啊，涉嫌诈骗啊，我马上现在口头传唤你们。这次行动，警方共抓获5名违法嫌疑人，他们之间都有亲戚关系，系家族式诈骗团伙。违法嫌疑人装扮成旅客，以钱包丢失为由，通过向其他旅客讨要几元、几十元或上百元不等的方式骗取钱财。人们一旦向他们提供帮助，他们就会不断提高讨要金额，期间还会以加微信的方式提出还款。一旦钱到手后，他们就将对方拉入黑名单，根本不会还钱。他们这些诈骗的人呢，是以各种理由，就是主要还是以就这种没钱买票回家为由找你借钱，而且他们会告诉你说，这个钱我是会还你的，这就是跟乞讨人员一种本质的区别，这是一种骗钱的行为。你小孩干什么？你小孩，我就是一直在贵州卖花。不是，你听我讲，贵州，你家小孩干什么？我听媳妇说了，说他。小孩干什么了？他说在外头。骗人的钱呢？你说骗的全是，你看，要么就打工，要么是大学生。大学生你也知道是最有同情心的一个人。你们一花人家这个钱，你们心里面良心了，你们感觉是不是？是不是应该要受到谴责？我觉得这个钱都是人家的生活费啊。非法支付。你凭着干这种事儿，你说对人家心里面打击是多大？你们这倒好，亲戚朋友一大撮的人来了，到车站，乌泱泱的过来了，组团来忽悠人了。在违法嫌疑人的手机里，办案民警发现了许多诈骗得手后被他们拉黑的人。铁路警方将这个诈骗团伙以违反治安管理处罚法第49条涉嫌诈骗违法行为予以治安拘留的处罚。我希望你能引以为戒啊，年纪轻轻的，对不对？早点工作干，对不对？家里面条件也不错的，为什么非要出来干这个事呢？到那个学习室里面去把那法律好好学习学习啊！不要下次再干这种违法的事了，好吧？据民警介绍，为了保障旅客乘车秩序，火车站公共场合禁止乞讨、推销等行为。如果确有困难的旅客，他们会实施救助的。确实是遇到了非常严重的困难啊，这样的话，我们公安机关啊会给他们开出一份就是救助单，然后呢，他们这些人呢，可以持这个救助单在南京市呢免费乘坐交通工具。他们如果旅客确实有需要的话，我们公安机关也可以就是将这些人呢就是直接送到救助站去。取钱不收卡，取款机成了他人的提款机，总共被别人一共盗刷了12000。得手即逃跑，嫌疑人如何隐身遁形？车站巧遇，今日说法正在播出。
高铁的发车准点率很高，总有一些旅客匆匆忙忙赶时间，这就容易忙中出错。那接下来这种谋财手段则更是令人匪夷所思了。旅客孙先生急匆匆地赶到了南京南站派出所报警，说自己的银行卡被盗刷了。取出了1000元现金之后，他就急急忙忙去赶火车了。身上手机短信响了好几遍，他也没有注意到。等他进了候车室坐下来，在等火车的时候，把自己手机掏出来一看，是银行给他发出来的取款信息，一共有4条。接连收到取款信息的孙先生很纳闷，还以为银行出了错。可是他打开钱包一看，这才想起来，因为赶车匆忙，自己插进自动取款机的银行卡忘了拔出来，总共被别人一共盗刷了12000。孙先生顾不上登车，赶紧回到售票厅的自动取款机查看，取款人早已不见踪影。一般来说，如果有人把银行卡遗忘在自动取款机里，超过一定时间就会自动存卡。也就是说，在孙先生离开不久，有人不需要输入密码就取走了他卡里的钱。难道是他身后的旅客临时起意？为了尽力挽回孙先生的损失，派出所民警立即调取了售票厅里的监控录像。我发现这些人本来是坐在这个椅子上的，他现在站起来了，然后往这边，他因为他现在已经确定了这个目标，受害人没有把这个卡给拔走，然后呢，你看他现在还一边在装着打电话，一边在往回看，看这个受害人有没有就发觉他自己的东西没有，钱卡没有了，然后现在你看他这个对这个 ATM 机在进行操作。高铁站的旅客都是急来急走，民警发现取钱男子却在售票厅逗留了几个小时，他的行踪举动十分可疑。他进来之后座位也不坐，也不找工作人员咨询，也不去取票，也不去买票，就在 ATM 机面前左看一看右看一看，人家取钱的时候他都要盯着看一眼，我们就感觉到他就是故意来干这个事儿。这名男子取钱离开的整个过程只有2分钟，看到男子熟练的手法，民警判断此人应该不是普通的旅客临时起意，而是一名狡猾的老手。像8月份这个天气，不算很热也不算很冷，他戴了一个鸭舌帽，就是明确的这个人应该戴一个帽子，然后挎一个黑色的包，然后一身的是黑色装备，他鼻子的这个地方会有个瘤，然后也为我们以后就是进一步明确这个人的身份也做了一个参考。随后民警一路调取监控录像，发现嫌疑男子作案后登上了地铁，一站一站的找，一站一站的追，发现这个人在我们南京地铁宣武门站下车了。嫌疑男子到宣武门站下车，出站后往湖南路方向走去。此时湖南路全面整修改造，沿街两侧有多家商铺，然而嫌疑男子的踪迹在这条路上消失了。这条路是必经之路，你看这个地方因为它的施工，这边路都是分着的，然后店家这个地方也不可能跑。这条道路并没有其他出入口，民警反复查看沿街商铺的监控探头，难道此人会易容换装逃走？果然，一家服装店的店员向民警反映，有个戴着鸭舌帽的男子买了一身衣服，当场换了就走，随便拿了一套衣服直接到更衣室换了出来，他也不像普通旅客照照镜子看看自己穿的美不美好不好看，对不对？直接到前台说这件衣服我要了，把吊牌一扯，直接付钱走人。就是他。然后发现他头发其实是有点谢顶，然后再加上他之前的一个走路的步伐的一个姿态，发现这个人就是跟刚才那个人很吻合。根据店员提供的线索，民警再次发现了男子的行踪。嫌疑男子当晚入住南京市玄武区的一家宾馆。这个犯罪嫌疑人姓易，是安徽滁州人。办案民警立即赶到安徽省滁州市，在犯罪嫌疑人易某所在的小区里蹲守了一夜。2017年9月20日早上，办案民警将易某抓获。我们民警破门而入将其抓获，而且在抓获现场搜出了他
在我们南京作案之后买的衣服、换掉的衣服，和在现场作案的衣服都搜出来了，都在他家里头。银行卡都在哪边？再问你一次。我说跟银行卡，人家都扔掉了，这是我见的里面。经查，犯罪嫌疑人易某曾于2014年在上海虹桥火车站，利用别人遗忘在自动取款机内的银行卡，盗取现金35000元，被判刑1年6个月。2015年3月底刑满释放后，他不思悔改，继续干起了老本行。他就基本上天天都去蹲，也不是每一天都能蹲到，但是隔三差五的总能干一笔，干一笔就够他好长时间了。他在南京、杭州、上海连续作案，经警方查实的也将近10起，10余万。犯罪嫌疑人易某冒用他人的身份信息和银行卡信息把钱取走，被认定为涉嫌信用卡诈骗，最终易某以诈骗罪被判处有期徒刑5年。好，今天我们节目请到的嘉宾是中国人民大学诉讼法博士后艾静，欢迎您，艾博士。你好。你看今天的发生的这些案例啊，这些诈骗分子呢，他们这个手段呢并不算太高明，可是却屡屡成功。您帮我们分析一下他们诈骗成功的原因是什么？他们主要利用的就是人性本身的这种善良和真诚，来达到他们行骗的目的。这类的一些违法犯罪的这些事件呢，实际上我们的受害者他很少选择报警的这种处理方式，原因就在于第一个，他们匆忙的赶时间；第二个呢，他们很可能就不知道自己上当受骗了；第三个，即便是他们意识到这里面可能有问题，但是呢，往往因为金额比较小，觉得报警很麻烦，所以呢，就选择一些私了的方法，快速的处理掉了。所以这样的情况也是在一定程度上纵容了这些违法犯罪行为。火车站鱼龙混杂，旅客行色匆匆，这也给那些不法分子以可乘之机。就像这些骗子游走在法律的灰色地带，钻法律的空子，他们手法多样，花样不断翻新，让人是防不胜防。大家出门在外，那为了杜绝这样的事发生在自己身上，除了要依靠执法人员维护治安之外，还是要时刻提高警惕，在旅途中捂好自己的钱袋子，谨防被骗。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也感谢艾静博士参与我们的讨论。欢迎大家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接下来为您播出的其他内容。再见。